据外媒报道，前段时间英法两国相继表态，要紧随美国其后，派出军舰战机巡航南海。不过，距离两国撂下狠话已经过去了10多天，依旧没有动静。恐怕英法联军自己也清楚，中国已经不是100年前那个中国。除了英法两国之外，北约的德国向来也对美国言听计从。前几日，美国国防部长造访德国后，德国便传出消息，将提升80%的军费开支，并表示要与美英法一同闯南海，搞军演。不过俗话说，没有金刚钻就别揽瓷器活。德国刚立下投名状，海军就出大事了。据俄罗斯媒体报道，近日德国海军一艘萨克森级护卫舰出海进行实弹训练，在发射一枚标准2D LOCKA 型防空导弹时，导弹发动机内燃箱突然爆炸，导弹也因此卡在弹箱内未能射出，内燃箱的火焰顷刻向外蔓延，烧穿甲板，顿时战舰上火光冲天，浓烟滚滚，舰长不得不下令立即返航。幸运的是，消防部门及时赶来，这枚导弹才没给在舰艇内直接爆炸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标准2B LOCKA 型防空导弹是由美国提供给德国海军的，并且在此之前，美国海军沙利文号宙斯盾驱逐舰发射该导弹时，也发生了严重爆炸，事故矛头同样指向导弹发动机。实际上，此次舰艇出事也暴露出德国海军的日薄西山。据了解，这艘萨克森级护卫舰虽然被称为德国海军现役最强战舰，但是标准排水量也仅有4490吨，并且德国海军目前也仅服役了3艘该型舰。与之对应的是中国海军4000吨级的054A 型护卫舰，双方在舰载武器和防御能力方面可谓旗鼓相当。但是中国海军第30艘054A 都已经下水了，更不用提052D 甚至055等中国最强战舰了。随着中国海军水面舰艇力量的不断壮大，英法德等国再怎么找存在感，也只能充当中国崛起的背景板。总有一天，解放军的军舰也将到这些国家海域，捍卫属于中国的航海自由。